我二叔的老爷车又有新的进展，给大家去分享一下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二叔最新的这个老爷车的进展。哎，一天呐都可着笑的了。昨天二叔兴高采烈的去拉土，看看。人家车没毛病，这不是斗子车轱辘不行吗？那是轱辘不行吗？那是压太多了，哪有这么拉的？这弗拉一下子都要冒出来了。人家轮胎也干瓣了，轮毂也干碎了。这个轱辘现在二叔正在焊的，原来的那轱辘那都已经碎的不能用了。这个轱辘又是个旧的。预测不超过1个礼拜还得碎。能放进去吗？放进去地挖坑。这一天寻思我都挺着笑的一天。哎呀妈呀，这轮胎轮毂又是个旧的，哎呀，拉稻草应该没啥事儿，这拉土拉太沉。二叔，笑啥呀？二叔，你瞅我一眼来，你当时是怎么想的？我采访你一下子。那啥，车那，哎，我给加完油不就是开起来了吗？看起来那个你爸往后倒那个旁边那不有坑吗？那我没注意。那坑帮他能不误车啊？到那一动没动。你也不会开。完意思你又卸的4轮的脑袋，完又拽铲车。啊。人家拿那啥，拿那铲斗子往地下一插，左右一豁楞就出来了。啥子那个都脱轴了。哎呀，这哥俩昨天快5点了才回来。这样火山。啥事儿？哎呀，今天我们维修拌料机设备，要把这个轴，换换，然后要把那个刀换换。这个轴承还有道儿的，这就是不好好保养。花多少钱买的？对，这个机器咱买了3年，也没咋维修过呀。打黄油没打过油啊？油都没打过。然后液压油今天我买了啊，趁着一旧水都换了得了。应该是2件儿。先把这链条都拆下来，完了就能开始拿油了。轴承吧，中间是它转那个地方叫轴承是吧？这个东西，那个2瓦盒子一腿的。那这个链子也得拿。那也得拆下来，拆得把它先周下拽下来。真有计划呢！哎呀妈呀，真有劲！啊，得拿这抓子给它抓下来。把它抓下来，完了换它。抓下来换这个。哦。这个机器我们使了快3年了，看看它上锈上的。这一天天也没有时间去好好去保养它。这就开始。拿不下来，我二叔给它烧一烧，烧化了。把它拽出来了。这没这玩意儿没个整，它热了它就膨胀了。
上了，说一会儿往里放不好放了，好放，好放啊！啊，可以。能，这烫手。在我们家人才兼备呀，哦设备齐全，一般家庭还真拆不下来。哇，烧了老半天了。有点老沉了吧？哎，这玩意儿爸是不是就没用了？他们还得用上呢。还得用啊！我合计没用了，我就卖废铁呀。那也得烤。然后得换成这个，这个是新的，这是厂家给邮过来的，我买的一个新的。二叔，你这抹的黄油是啥意思？好不你定吗？轴承。啊，润滑呗。拿小锤子一点点磕的呢。那不磕到坏了？啥呢？等那边啥呢？啊，等那边那个，你把那叼来。你找那边。完，这还是不走了。不行还得烤啊。这不能烤，不烤啊？这不烤。那就你说螺丝杆那眼对上没呀？对上了，螺丝杆对上了。你也打不着啊。下边的对。你那有扳子吗？有。你敲上，对，一点都不差。线得洗它过去。对上香吗？对上。看看，扫一下那好。把链条安装上就结束了。那儿了吧，脚底下。就跟你发脚底。电机归位，安上链条，搞定。不行，跟那啥吧，搁铁棒别吧，别它叠在垫上。现在这个都已经安装好了，然后开始拌料。